欢迎大家！今天我们要来一场超特别的对决哦。主角是谁呢？是来自海绵宝宝世界的两位，你绝对想不到的竞争者，要来一较高下啦。好，你看哦，一个是超杰出的科学家，另一个呢，只是个一下子就消失的幻觉。这问题听起来是不是有点怪怪的？一边是比奇堡最顶尖的大脑，另一边根本连真实存在都谈不上。这场对决听起来超荒谬的，对吧？但等一下看下去，结果可能会让你吓一跳哦。所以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赢家？ OK， 我们今天的对决大概会分成这几个部分。首先，当然是介绍一下参赛者嘛，然后我们会进入3个回合的比拼，性别真相、脑力对决，还有最后的谁比较成功。最后再来个总结分析。好的，那我们就开始吧。第一部分，先来好好认识一下今天这两位主角：松鼠对上虚构的仓鼠。好，你看这张表，哇，这个根本性的差异马上就出来了。左边是山迪，一只来自德州的活生生的真实松鼠。那右边的抱抱伊哈格斯呢？它表面上是只仓鼠啦，但你看它的本质，它根本就只是海绵宝宝食物中毒之后产生的幻觉而已。所以说，一个是真实生物，另一个，可以说是发霉蟹堡的副产品。这对比也太强烈了吧？好，第一回合开始。我们就先从一个最基本、最直接的问题来看起：性别。这个问题的答案其实非常明确，我们直接看《海绵宝宝百科全书》的资料就知道 ，Sandy 奇克是女性，而那个抱抱伊哈格斯呢是男性。OK， 这回合很单纯，就是个事实陈述，所以没有谁赢谁输的问题。不过别急，接下来会越来越有趣。好，我们现在进入第2回合，脑力对决，这就有趣了。这是一场真正的科学天才对上一种很狡猾的心计。先来看看山迪这边，哇，他的智商真的不是开玩笑的，简直是不可思议。光是看他这份发明清单就够吓人了。载人太空船、传送装置，可以缩小到微观尺寸的潜艇，甚至还有复制设备，这根本就是顶尖科学家的水准啊！所以也难怪海绵宝宝百科全书会给他这样的评价，说他是剧中最聪明、最沉着的角色之一。你看他那些发明，这份赞誉真的是实至名归，一点都不夸张。那换到抱抱伊哈格斯这边，他的智慧又是怎么样的呢？只能说他的智慧有点不太一样。你看哦，与其说那是智力，我觉得称之为幻觉中的狡猾可能更贴切一点。这是一种什么样的能力呢？它只存在于那个因为食物中毒引起的共同错觉里面。它靠着这个来操纵别人，所以说它不是在解决什么高深的物理学难题，它只是在利用大家的幻觉而已。那所以抱抱的宏伟计划到底是什么？其实步骤很简单。第一步，先透过那个发霉蟹堡跟海绵宝宝当朋友。第2步，告诉他秘密，说只有吃下蟹堡的人才看得到他。第3步，说服海绵宝宝把蟹堡分享出去。最后一步，攻击，然后吃掉所有看得到他的人。你说这计划狡不狡猾？是蛮狡猾的，没错啦。但你拿这个跟3D 发明太空船比，那个复杂程度根本就不是同一个等级的嘛。好的，接下来就是最关键的第3回合了。我们来定义一下成功。我们来看看这2个角色到底谁才真正达成了有意义的成就。哇，等一下，在我们深入讨论细节之前，光是看这张长条图，是不是就已经说明了一切？你看Sandy的成就，那个长条几乎要冲出图表了。然后抱抱的，至少他有上榜了，给他一点鼓励。这当然不是没有原因的啊！你看Sandy，他不只是一个备受尊敬的科学家和发明家，他还是空手道大师、超杰出的健美选手跟运动员。他甚至自己开了一家公司，还把圣诞节这个概念引进比奇堡。对了，他还赢了第8届的库勒湖丢船锚大赛。光是这份成就清单，就完全能说明他的影响力有多大了。那抱抱伊哈格斯呢？
他唯一的成功大概就是说服大家跟他一起食物中毒，而且最关键的是，这一切到头来还只是一场梦而已。没错，你没听错，他所有的行动、所有的计划，全部都只发生在一个梦里面，现实世界中什么事都没发生。所以你看他最后的这句台词，这么完美总结了他的结局。当他发现一切都只是梦的时候，他只说了“哦，真糟糕”。这句话完完全全体现了他所有的努力，到头来都是一场空。好的，综合了前面几个回合的内容之后，我们终于来到了最终的分析。好，我们来看这张最终计分卡，可以说是一目了然了。在性别这个指标上，我们就只是陈述事实，没有输赢。但在智力方面呢，Sandy的科学天才毫无疑问地是胜过了抱抱那种幻觉中的狡猾。然后在成功这个指标上，Sandy有数不清的在现实世界中的成就，而抱抱呢，只有一个在梦里面还失败的计划。所以谁是赢家，我想已经非常非常明显了。所以说到这里，也引出了一个蛮值得大家思考的问题：到底什么才算是一个真正成功的角色呢？是像山迪那样有一长串超厉害的成就清单，还是像抱抱那样怪到让你一辈子都忘不了他？这个问题就留给大家去想一想咯。感谢你的收看。